连体绳追捕。连体绳追捕，三名成员带上连体绳追捕场地里另一队的成员及观众，在一分钟内抓到人数更多的队伍获胜。像老鹰捉小鸡那种吗？就像捕鱼一样，有可能用绳子三个人连在一起，然后去抓对方的人。哦，抓到的越多，获胜的机会越大。你觉得是我们把实力平均分开跑，还是说我们哎不跑不动的都在一起？谁先上？你上吧，你守城，你带着他俩去呗。谁俩？两个女生。可以的，可以的。别，我们三个男的一起。不是，有两组怎么都得碰到的。要不我们俩一人一个队吧？不是，这样子会分配那个。你俩一人一个队的话，就容易两组都玩。我们俩很强了。我觉得凯哥带一女生，然后我们三个男的一起嘛。可以。啊，那我们仨，你们歇会儿，咱们保存咱们的实力。被抓的来了，被抓的，好好的啊！加油，靠你们了。完了，这回他们要输了，我告诉你，我今天异常的状态，必须的啊，必须的。来，走吧，好害怕哦。先抓谁？先抓郭麒麟。啊！先抓你，我上这边。哎，你抓我来。第一轮，请准备，三、二、一，过来。一个。接触了。走，谁？嘎亮，谁吧？嘎亮，谁吧？嘎亮，